近年来，工业渐渐成为一种生活风格，而这次超认真全新计划就要突袭以工业为生的工业人，他们上班的时候到底在做什么？你是做什么的？啊？说你是做什么的？我学徒啊，学徒都在做什么？学徒就帮老板扶梯子啊，看他要什么我就给他什么啊。弹吉他。哦，弹吉啦。师傅都这么凶啊？对啊，没人骂，不知道骂他小啊。这样你有学到东西吗？没有啊，他不教怎么学？你这样领多少800块啊师傅领多少？ ，3500啊，他会做就上去做啊，会做就3500啊。那你为什么不上去做？我就不会啊，我学徒啊，学徒钱又少，不教。还不是一路推爱？啊，还不是一路啦？你看啊，伊只歹，我是别人学，伊拢歹教，所以我看超认真，我看超认真学。啊，无电啊，你今摆在创啥？我电池啊，无电是要怎看？对吧？充好的，试落啊，开有电啊，继续看。卖看。无要紧啊，防摔的，是吧？有电啊，脸部辨识解锁，继续看。来，喷一个来。阿妈，你给我看啊！喷几再试下。防摔的啦，不要紧。我做木工30年了啦，木工就是每天算数学、切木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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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你数学很好哦。很好。 9加716， ，12的平方144， ，62.8乘以10减7.8686减10的平方。520.1314。我不止数学很好，我鼻子也很好的。竹子，合板，什么？来，像这个 PP 板，有一种木头很香的，你知道什么？不知道。 Inoki， 但是 Inoki 有超越快了，压胖，像我们今天切的，我们今天切得太快了，太快那个快木我们就收集起来，然后呢给它放在枕头里面，那个睡起来你整个头都很香所以我们有时候那个接电话接电话那个手机闻起来要吵，我们就是拿来给它吸球一样，像我的电话响，来，像我这个嘞，金龟手机，一目耐磨，防沙尘、防震。以后我看这个手机很香嘞，工作8个小时，给它像洗菜锅一样洗8个小时，回家打电话很香嘞。下班的时候你看，防水啦，手机防水啦，用手这样子洗一洗嘞，来，干净嘞，防水手机嘞，开心。师傅，你是卖马桶的吗？我是个水电工，我是一个有 sense 的水电工。你看，技术本位，认真工程。你这是家族企业吗？我们家是做 family business 的，没错，我们是第3代。像这位客户，他就没了解到湿纸巾是不能 recycle 的。像这个水管 system 跟现在这个 water 的关系，他们就是有点 conflict， 很不妙，很不好。不过没关系，所有跟居家的水管有阻碍的事情，都交给水电师傅就对了。很多住户很坏，他们都会把保险套、湿纸巾丢到马桶里，这个 system 不对的。不过当发生这个问题的时候怎么办呢？没关系，我们一开始会先拿工具，没关系，我们水电师傅随时要保持专业跟优雅。生意上门了。喂，张老板，是，我马上处理。好的，没事。你看，就算湿了，还是可以触控，很棒。你要不要先洗手？没事嘛，每个人都会有这个污秽是正常的，它只是你身体的一种转化，你的 system 跟这个食物之间的关系。当你在消化完的时候，正常都会有这些东西的，没事。所以一开始我们如果阻塞的时候呢，通常我们会先捞看看有没有异物。像这个就是不应该出现在马桶里的，让这个 system 不好。像这种军规手机 IP68 防水功能的手机，把它放在里面，这样跑30分钟，
就算水深1.5公尺，它都不会破坏掉它的 system 的，没事。哎，生意又来了。嘿，是廖老板，嘿，是支票吗？我半年后才能拿到尾款是吧？是的，好的，没关系，谢谢您，谢谢您的指教，谢谢。半年，大家用半年，有代志的时候找几紧，啊，要提钱的时候大家就来干。你要收工了吗？没事，有的时候这个社会上的 system 跟我们本来就有点想的不一样，认真工作，好好工作，把你每个家的马桶都让它表现到最好的极致，我就没事了。帮我拿一下。等我一下。慢点拿一下。哎，现在的年轻人大惊小怪，他都不知道这种军规工业手机能够防柔剂、防喷溅，其实冲一冲就好了，就像你的小屁屁一样。你的小屁屁不是也是每天排泄的？你的小屁屁不是也每天都会清洗的？就像这样子，拿布来擦一擦。你看，奶瓜，而且这种手套工作时你也能触控的，酷吧？加，够加哦。啊，你今日这做好你嘅做了甲我讲啊。还水刷看边诶。哦，知影好，今天互你。来去。哦，大哥，抓紧啊！大哥你在吃什么啊？打槟榔啊！啊，你怎么嘴巴不会红红的？因为我吃的是空气槟榔，因为吃槟榔不好。但是我们跟老师傅沟通的时候，你如果说一般话，他可能听不太懂，你要用一点槟榔腔。该劲度爱赶，有了解无？啊，工课爱安全，家里咱天棚，我做了以后咱才开始做收尾啊，不是啊，天棚做了应该做水电啦。这样有了解哈？了解。年轻的人，我们现在不吃槟榔，吃槟榔不好，所以我们就是吃空气槟榔。空气槟榔怎么吃呢？我们在会员影片教大家。啊，你紧做啊，做到要下班了，真正是啊，乱七八糟。大哥，你在这里是做什么的？哇，我做竹林呢。啊，那是干嘛的？就是每天关心大家在干嘛。尺寸不知道问我，进度不知道问我，材料不会做啊问我，这就是我们工地主任在做的事情。照顾大家就对了。照顾大家的生命安全，跟照顾大家全部的进度，这个就是我们很重要的事情。啊，你若无戴安全帽啊，哈，你创啥？安全帽咧？安全帽啦，你给我过来，叫你给我过来。大哥，可是你也没有带。我竹林啊，即摆休困啊，休倒边底啦。后来。休倒边底，所以工地主任很重要，每天所有的进度都掌握在我们手上。来，你过来，你在上。注意啊。注意吗？注意啊。我评好吗？快点。快点啊！这米高粱啊。是啦。超长，可以。注意哈。变走，乱七八糟。其实所有工地大小事都是我们监工的事。像我每天关心着大家的生活，而且我都用神送的手机监视着大家，看他们大家到底在干什么。喂，恁学老今麦做了安怎？学老做了未？好啦，在赶啊，大在赶，小在赶诶。你赶？这几楼？6楼。我这几楼嘞？大赶好啊，大在赶，小在赶，你赶啊。是的，我们监工就是每天陪伴着大家。在工地，我们都会把侧面的橘色按钮设定成为自动的对讲机功能，随时随地照顾我的老干兄弟。师傅，今天暗时吃啥呢？要吃牛肉了不啊？伟霆，这样这只手机就当那个我们年底的那个礼物就送你了。送这个？关你啊。不会啊，这马桶而已，没事啦。你看马桶而已，洗一洗也是干净的。你看我这样擦一擦，就像新的一样，给你，回去当礼物。我连拿都不想拿，我已经洗干净了，而且那个也不是真的尿，那是绿茶。你是不是看到那个画面？干，你明明知道它是干净的，但是脑你袋明明知道，你还是觉得说干它真的是那个。你看你们年轻人的想法就是，可是我曾经手机掉马桶大概2、3次，我还是你看不是而且是我尿完，它掉下去，我手直接下去上来。没有，所以你看水电师傅多伟大！你看你们每次那个塞流，他们就是要这样子帮你通、帮你挖。我们还遇过那个负压，你知道吗？那个拆下来，砰，然后冲上来这样子。上次你们把我公司帮我塞爆，你们说直接去
凌晨2点，然后你们全部把公车马桶塞爆，我一个人老板在那边拆马桶。你知道我在马桶一拆下来的时候，那个全部有个塞抓到规间窟呢，没事嘛，对不对？